家人们，醒醒！别再盯着那几个美国科技巨头死磕了，你敢信吗？2026年，大家口中那艘老掉牙的欧洲旧船，居然悄悄完成了动力改装，现在正满载的金矿准备出海呢。过去我们总说欧洲僵化没活力，但现在剧本反转了。德国这个老顽固亲手撕掉了债务刹车，砸下1万亿欧元搞基建，这可不是洒水，这是直接给工业心脏打强心针。现在的欧洲国防订单排到2030年，电网基建成了 AI 时代的送电观音。你想搞 AI， 没电就是个屁。而西门子、施耐德这些老牌公司现在就是掌握电力的看门人。反观美国 ，AI 投资正撞上物理墙，光烧钱不盈利的套壳公司正成片倒下。这就是我说的大再平衡。欧洲在搞实实在在的再工业化，而我们要做的就是把目光从虚火旺盛的硅谷分一点给这些武装到牙齿的欧洲硬核工业。2026年做多欧洲国防和电网，避开贸易战中心的汽车和套壳 AI。这艘旧船现在稳得一批。想知道更具体的财富密码吗？快来频道看完整视频，带你拆解2026投资真相。